杂碎时间 ，DX 的泰坦剑、车门枪，还有2辆小车。这辆 DX 的方程式是别人的，赶紧录完还给别人。这辆车的蓝色、红色、银色应该都是涂装，除了这里这个灰色，白色这里应该是遗印。这个标志和多赖普的那个 Speed 是一样的，转起来也很流畅。方程式是真的急着还，所以我就提前拍了。行吧，下一张。听完音效，再来看一下这个主体，除了这个灰色的部分，全部都是透明零件。然后呢，这里有不知道什么颜色的涂装，贴纸还是很正常的。因为有透明零件，所以可以看到里面的设计其实就是一个弹簧把它顶出来。到这把我镜头都塞不下的枪，这个握把还是很大一个的，我全部抓住，还有这么大一截。虽然也有可能是我的手太小了，就是了。因为这个设计抓着很舒服，但转起来就很一般了。这把车门枪整体来看没有涂装，这个标志就是最后的尊严了。这上面清晰可见的水纹，直接血压飙升。也只有枪头这里这个透明零件，尾巴这里这个透明零件，还有这个车窗。这个枪能搬动的地方只有这个扳机，还有这个车把手。其实它的逻辑就是向上推，这个卡扣就向下拉出来，合上。这里有个小识别，背面还有个小车的解锁按钮，这里边就是放小车的了。打开灯里边可以看到是没有触发位点的，单纯就是知道你插了车。车屁股这开机。打开你的门，喇叭在正下边，扣动扳机。多射几发就空壳了，然后呢，打开。相当于一个上膛吧，必杀。必杀完开枪，没有任何变化，取出。这把枪的玩法就这么多，我应该没有介绍漏吧？到今天的杂碎时间最老的东西，一把上了年纪的泰坦剑。古老的 DX， 我要是想收盒子的话，肯定就不是100块钱这个价了。这个成色还好，只有一点点小掉漆，还有划痕。整个玩具都是闪亮亮的，比如说这个闪亮亮的贴纸，闪亮亮的电镀，很有20年前老古董的感觉。毕竟那个时候最喜欢的就是电镀。然后是这个透明零件，它是可以透光的，上面有画好符号。下面这个小珠子就不是透光的了。
这个贴纸正反面都是一样的，顶部的也是。紫色的尖刃是没有涂装的，尖这里是软胶，也没有透胶，下面有个扳机，按动会弹出。又长了一截，现在我的工作台是真的放不下了。可以看到我这个贴纸已经快掉了，已经起了边边，长了一截的比例就正常很多了。如果要收回就直接怼回去，但是这样是卡不准的，因为你下面的扳机还没有松开，松开以后就可以收回去了。有铭文写着2000年东印，还有两边这个尖也是软胶，上面有水纹，然后呢有镂空的设计。介绍完剑，我们这期节目就结束了。以后可能会多拍一点杂碎时间，因为有太多太杂的玩具了。不知道这3样东西你们最喜欢哪一个呢？我们下期再见吧。